道路在盛放。抖音，他魂诉说挑战灯花，月色映他雨点盛夏。抖音，风吹起并肩的白发，不必会留下的疤。抖音，这是缘，你是命中最美的相见。抖音，看见参见大，抖音，天定他是号令天下，万物皆有望当为他，欺善或是杀人如麻。抖音，看一眼就想拥有的汉服。一回眸，他浮生翩翩；二回眸，他眉间浅浅。抖音，在江南等你，那年杏花微雨，跌落的纸伞落在你怀里。抖音，醉笑三千顷，目送离别雨。抖音，我想做大唐的公主，真正的公主，不想再看到百姓们挨饿，也不想再看到孩子们没有饮食，我想在有生之年得见盛世大。抖音，这容颜已守护世间，愿乘风归去来兮。抖音，我有一段情如花红归旧蒙古里。抖音，